香港从今天起全面撤销口罩令，社会全面复常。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李家超热情地向内地同胞发出邀请，欢迎内地同胞常来香港看看。欢迎你来，香港永远都是，你第一时间应该想到的地方，因为第一，我们是一家人；第二呢，我们有很多新的吸引力啊。第一，故宫博物馆在香港西九龙，很多国宝，起码有900多件，都是国宝级的，应该看到的。我们也是中外文化交流中心的地方，没有口罩了，更开心了。看看我们中国国宝以外，也看看现代文化。香港是一个有趣的地方，你来的时候呢，觉得食物方面我们是饮食天堂，我们是一个不停的24小时、啊、不停的城市、啊、我们是交通很方便的地方。我们欢迎每一个同胞都来香港，香港欢迎你。